愿你们平安。我们现在要学习耶利米书第8章，星期六信徒不如怪鸟。1到5节，耶和华说，到那时，人必将犹大王的合国和他首领的合国、祭司的合国、先知的合国，并耶路撒冷居民的合国，都从坟墓中起出来，抛撒在日头、月亮和天上众星之下，就是他们从前属喜爱、属侍奉、属随从、属求问、属敬拜的。这些合国不再收敛，不再埋葬，必在地面上成为粪土，并且这恶族所剩下的民，在我所赶他们到的各处，宁可减死不减生。这是万军之耶和华说的。你要对他们说，耶和华如此说，人跌倒不再起来吗？人转去不再转来吗？这耶路撒冷的民为何很久背道呢？他们守定诡诈，不肯回头。这5节经文描写的就是现今的基督福临安息日教会守星期六的这一群人。他们虽然有不同的教派不同的组织，凡是守星期六的都包含在这里边，他们都称为自己是移民教会。所以这里的犹大王就是指着基督福临安息日教会说的。那么上帝告诉我们，他们拜的是什么呢？这里说他们拜日头、拜月亮、拜天上的众星，也就是拜星期之度他们在接受了教皇的日历，属星期之度来敬拜上帝。实际上他们是敬拜撒旦。所以在这里告诉我们，他们的尸体要在地面上成为粪土，再过2年多一点的时间这个预言就要应验了。到那个时候他们的尸体没有人为他们收尸。这就是当今那些守星期六的基督徒假安息日的，这是假安息日。我们可以看一下但以理书的8章10节，这是但以理先知对这件事情的预言。他渐渐强大，高级天象，将其天象和星宿抛落在地，用脚践踏。这句圣经告诉我们，罗马天主教改变上帝的日历。上帝的日历是由太阳和月亮来形成的一个周期性的循环制定的日历。但是呢，现今的日历却没有月亮的成分，只有太阳。这就是这里所说的把天象和星宿抛落一地在地。这就应验了但以理书7章25节，他必向至高者说夸大的话，必折磨至高者的圣名，必想改变节期和律法，圣名必交付他手，1载、2载、半载。但以理他预言到了罗马天主教要改变上帝的日历，以此来达到他改变上帝的节期和律法的目的。因为凡是敬拜上帝的节期和安息日、月朔，都必须依赖于上帝所赐下来的圣经日历。
所以罗马天主教把这个日历改了，就达到了他的目的达到了他的目的。所以这但以理书的2节经文和耶利米所说的这件事情正好遥互对应。我们可以上网查一下星期的来历。世界各国通用1星期7天的制度，最早起源于古巴比伦。公元前7至6世纪，他们建造七星坛祭司星神。七星坛从上到下依次为日、月、火、水、木、金、土7个神。巴比伦人每天都以一个神来命名，后来传到了古希腊、古罗马等地，古罗马人就用自己信仰的神的名字来命名一周的7天。太阳神、月亮神、火星神、水星神、木星神、金星神、土星神，这就是古罗马人的一周的7天，就是用7颗星来代表7个神来敬拜，每一天他们就拜一个神。1582年3月1号，教皇格里高利颁发了改历命令。在1582年10月4日这一天之前，罗马引用的都是儒略历。由于格里高利的内容比较简洁，便于记忆，因此它逐步为各国政府所采用。人们将这一历法称为格里高利历，也就是今天世界上所通用的历法，简称格利历或者是公历。所以这就是现今世界通用的公历的来历。后来呢，我们知道现今的基督徒遵守的星期制，正好就去拜日月和天上的星辰了，就是他们所从前喜爱侍奉、所随从、所求问、所敬拜的所以今天星期天教会他们拜的是太阳神，星期六教会拜的是土星神。那么如果他们不愿意接受圣经日历，那么这些人在中国打仗的时候，他们的尸体不再被埋葬，就要成为粪堆成为粪堆，因为他们宁愿见死而不见生，他们不肯回头，所以必死无疑。在先知遗经王34章耶利米22段，主问道：这耶路撒冷的民为何恒久背道呢？耶利米书8章5节。依照先知的话说，这是因为他们不肯听从耶和华他们的上帝，也不守正治。耶利米书5章的3节。他哀叹说，从他们的口中诚实灭绝了。耶利米书7章28节、8章的7节、9章的9节。所以在那些遵守星期六的教会当中，诚实已经灭绝了他们宁愿相信谎言而不愿意相信真理，所以他们也彼此撒谎欺骗，这就是他们背道的原因这就是他们的背道。再看6到8节，我留心听见他们说不正直的话，无人悔改恶行，说我做的是什么呢？他们个人反奔己路，如马直闯战场。
这里告诉我们他们也认为自己是移民教会，也认为自己在传扬末后的真理，但是他们不知道星期六是错误的，是教皇的日历上的。所以在这里告诉我们，个人转奔己路，鲁马直创转船。他们还以为等待着星期日法案是大呼喊的，所以他们像马闯入转船，但是他们守的日子是错误的。所以说，空中的观鸟知道来去的定期，斑鸠、胭脂与白鹤也守候当来的时令。我的百姓却不知道耶和华的法则。你们怎么说我们有智慧？耶和华的律法在我们这里，看那文士的笔、假笔，误弄虚假。那么这3节经文是什么意思呢？大家知道鸟特别是像燕子、白鹤这观鸟，这些鸟它们根据气候的变化而它们会迁徙就是搬家。冬天它往南方去了，夏天它到北方来了它知道春夏秋冬。为什么呢？因为冬天鸟在北方的话找不到吃的食物，都是冰天雪地所以它的天气要渐渐冷了，秋天了，这些鸟它们自己知道往南方飞了但是到天热了呢春天开始了呢，又往北方飞了。鸟都知道定期，知道守候当来的时令，时令就是季节就是季节，鸟都知道。但是呢，这里说我的百姓就是自称的移民教会，守星期六的这些复临信徒，却不知道耶和华的法则，就是圣经日历圣经的日历他们不明白，他们却用的是教皇的日历。他们还自称为什么呢？上帝说，你们怎么说你们是有智慧的呢星期六教会他们认为自己都是有智慧的人，但是呢他们却相信的是一个假的日历，假的安息日所以在这里告诉我们，焚饰的假笔误弄虚假，也就是说他们遵守的是一个假安息日，他们用的是一个假的日历。所以这里这些日历，这些假的安息日，都是他们这个遵守星期六教会里的这些宗教领袖们所提出来的。所以这就是焚饰的假笔误弄虚假。但是他们宁愿把假的当真的，把真的当假的，他们不如这些鸟知道定期和时令。我们这一课的题目就是根据这节圣经来了，星期六信徒不如观鸟不如观鸟。我们看看先知的预言这里说胭脂和观鸟都会观察季节的变化，按照上帝的安排，从一个地区迁徙到另一个地区，寻找适合他们安居的环境。上帝的子民却因满足私欲而牺牲了生命和健康，他们一心积累财富，忘记了他们所拥有一切福气都是上帝所赐的。他们滥用了健康的身体，用上帝所赐的能力来实现他们不圣洁的野心。他们的日子充满了肉身的痛苦和心灵的不安，因为他们决意追随错误的习惯和行为。他们不明白因果规律，因无知而牺牲了自己的健康、平安
和幸福。怀士文稿。在马太福音15章9节，22章的29节，罪恶的流行十分惊人，像挪亚的日子一样，充满了强暴。如果自称为上帝子民的人能尊敬和顺从上帝的律法，世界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吗？现在的状况是人拒绝真理，藐视上帝的诫命所造成的。假冒人使上帝的话失去了效果，牧羊人坚决反对上帝的律法，就证明了他们拒绝了上帝的话，而用他们自己的话取而代之。他们名为解释圣经，实际上是把人的吩咐当作道理教导人。他们背叛真理，鼓励作恶，说我们有智慧，耶和华的律法在我们这里。基督对法利赛人所说的话正是适用于他们星期六的这些教会。基督对这些教师说，你们不明白圣经，也不知道上帝的大能。所以弟兄姊妹们，你们不要听他们的话，不要相信他们。他们名为解释圣经，实际上把人的吩咐当作道理教训人所以大家再也不要去星期六教会了，因为这个教会里边你去就是灭亡因为这个教会里边没有真理，没有一个义人去的都是恶人都是贪爱世界背道的人。先知告诉我们，我们这个世界今日的状况正是先知所预言世界末日的状况。怀士文稿，1900年6月号。9到11节，智慧人惭愧、惊慌、被擒拿，他们弃了耶和华的话，心里还有什么智慧呢？所以我必将他们的妻子给别人，将他们的田地也给别人为业，因为他们从最小的到最大的都一味的贪婪，从先知到祭司都行事虚谎。他们轻轻呼呼地医治我百姓的圣伤，说平安了，平安了，其实没有平安其实死亡在等待着他们再过2年多一点点，死亡就要临到他们了，根本没有平安。所以这就是9到11节告诉我们，那些守星期六教会的人他们一个一个要死去。为什么说他们的妻子和田地要给别人呢？也就是说他死了，他的妻子要给别人了，他的田地都要给别人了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凡是拒绝圣经日历的人都要死都要死。教会箴言卷5章忽视箴言，他们都是属于忽视箴言的人。上帝的忍耐有一个目标，他们却在破坏这个目标。上帝正允许一种事态发生，所以弟兄姊妹，所有的事情都是上帝允许发生的，没有这些事情，没有上帝的允许，绝不会发生所以不仅你们将巴不得看到他受到抵制，但已为时太晚了。上帝命令以利亚去膏残忍奸诈的哈谢为亚兰王，让他惩罚拜偶像的以色列人。谁知道上帝会不会任凭他们随心所欲，上当受骗呢？谁知道忠诚坚定的真传道人是不是最后一批向我们不知感恩的教会传平安福音的人呢？破坏者们可能正在撒旦的手下受训，只需再等几个骑手离开，就可以取代他们的位置，并用假先知的声音呼唤说平安了，平安了。耶利米书8章11节。但主并没有说平安，我很少哭泣，但我现在却泪眼模糊，眼泪滴在了我所写的纸上。或许不久以后，我们中间所有的预言都将终止，这种人心的声音可能不再打扰
他们所肉体的睡眠了。所以弟兄姊妹啊，在这里告诉我们，上帝正在等待那些还没有听到真理的人啊，听到真理离开背道的这些教会。那么上帝就让什么呢？上帝允许事态发生，上帝也允许假先知兴起来啊。这里你看他讲到什么呢？上帝命令以利亚去膏残忍奸诈的哈谢为亚兰王。既然这个人残忍，既然这个人奸诈，为什么还要膏他为王呢？也就是上帝要用这个人做他的工具来实现上帝的旨意。所以大家知道，世上发生的事情都有上帝的许可，无论是国家的君王还是教会的这些领袖啊，都有上帝的允许事态的发生，借此来完成上帝的旨意啊。所以今天那些传假道的人，也是上帝借着他们来接近教会啊，把那些垃圾带走捡走。现在上帝呢也正在等待着我们，等待着骑手离开啊，我们要做上帝的骑手，那我们就要离开这些巴比伦教会啊。于是呢，上帝让他们相信这些假道，被欺骗，最后呢把他们全部毁灭啊，全部毁灭。教会箴言卷2 60章对教会的呼吁。1868年10月2日，我们只是看到了自称上帝子民之人的情况，他们中许多人处于极大的黑暗里，但他们似乎不知道自己的真实状况。关于属灵和永恒的事，大批的人感觉似乎已经麻木了，他们的心思似乎只对属世的利益感兴趣。许多人心中怀藏偶像，犯罪作孽，这使他们与上帝隔绝，并使他们成为黑暗的团体。弟兄姊妹们，记住这句话啊！基督福临安息日教会遵守星期六的人，星期六的这些团体组织，在这里已经告诉我们，他们已经成为黑暗的团体，他们的领袖就是撒旦啊。不要以为像最后的复兴啊，也传众贤之术啊，但是他的领袖是撒旦，他们是属于黑暗的团体。我看到只有少数人站在关中，有辨识力和灵性，可以发现这些绊脚石，并把他们从路上挪去。那些在上帝圣工的中心生机要责的人睡着了，撒旦麻痹了他们，好使他的计划和诡计不被察觉。与此同时，他在积极地布置网罗，施行欺骗和毁灭的工作啊！撒旦在积极的工作，但是守星期六教会的这些宗教领袖们，他们睡着了。一些基于守望者岗位要警告百姓提防危险的人，已经停止守望，安逸里斜躺着。大家知道什么是安逸里斜躺着？就是躺在那些靠北的衣上啊，斜躺着，躺在这种床上很舒服啊。他们是不忠心的哨兵，他们长久怠惰，他们拿狡猾的仇敌去进入堡垒，在他们旁边成功地行事，拆毁上帝以命令要建立的。他们看到撒旦正在欺骗没有经验的人和轻信的人，然而他们依然保持静默，似乎他们对此并无特别的兴趣，仿佛这些事与他们无关。他们觉察不到特别的危险，
他们看不出有什么理由发出警报，对他们来说似乎万事大吉。他们听到那简明的箴言说要中心里吹响警告的号角，向百姓说明他们的过犯，向以色列家说明他们的罪恶，可是他们却看不出有什么必要这样做。这些多责和警告打扰了这些昏昏欲睡、贪爱安逸的少兵们的安宁，他们就不喜悦。他们即使口里没有说，心里也在说，这都是不必要的，这太苛刻，太严厉了。这些人不必要地打扰我们，刺激我们，似乎不愿使我们得到任何休息或者是安宁。你们擅自专权，前会中各个既是圣洁，民数记16章3节。这是旧约时代的以色列人说的。哪些人说的呢？就是可拉党可拉党说什么呢？会中个个都是圣洁的都是圣洁的。那么今天呢，这些守星期六的人呢也是这样说我们守星期六个个都是一名圣洁的。你们为什么说我们背道呢？用正言来击打我们呢？扰乱我们呢？这就是星期天教会的人今天的状态。这些人不愿意我们他们说这些人不愿意我们拥有任何舒适、平安或幸福，唯有积极的做工、辛劳和不断的警醒才会满足这些不讲道理的、难以合得来的守望者们。他们为什么不一言柔和的话，并且喊叫说平安了，平安了？以赛亚书30章的10节，耶利米书8章11节，那样就会万事大吉了。也就是那些守星期六的人他希望我们不要用正言责备他们叫我们不要搅扰他们。他们斜躺在椅子上很舒服很安逸，他们才不愿意听正言的责备呢。还先知说，这就是我们许多百姓真实的感受，而撒旦则因能够成功控制如此多自称基督徒之人的心思而欢喜缺约。他欺骗了他们，麻痹了他们的感觉，将他罪恶的旗帜树立在他们中间。他们完全受骗，竟不知道那是撒旦。百姓虽然没有树立雕刻的偶像，但他们的罪在上帝眼中却丝毫未减。他们崇拜马门，他们贪爱所失的财力。一些人为要达到自己的目的，牺牲多少良心也在所不惜。自称是上帝子民的人自私自利，只顾自己。他们贪爱这个世界上的事，先以暧昧的作为由，他们在不义中有乐趣。他们既不爱上帝，也不爱自己的邻舍，他们是拜偶像的人。他们在上帝眼中远比异教徒，比丝毫不知道更好道路的偶像崇拜者们更加恶劣。所以弟兄姊妹，遵守星期六的这些假基督徒、假安息日的信徒他们不如异教徒，这是一言之灵说的。这就是当今教会的状态状况，大家一定要明白这就是怀先知所说的看到的上帝子民现今的状态他们都是拜偶像的人，都成为黑暗的团体了。所以我多次的强调离开那些守星期六的信徒离开他们，和他们断绝来往。他们不是你的朋友，也不是你的弟兄，他们是你的仇敌，他们是仇敌收买的人将来有一天他们是繁衍不能人的，他们会把你们出卖的。所以早日离开他们12到13节，他们行可憎的事，知道惭愧吗？不然
他们毫不惭愧，也不知道羞耻，因此他们必在扑倒的人中扑倒。我向他们套罪的时候，他们必致跌倒。这是耶和华说的。耶和华说，我必使他们全然灭绝，葡萄树上必没有葡萄，无花果树上必没有果子，叶子也必枯干。我所赐给他们的必离开他们过去。这里告诉我们，没有果子就是代表着守星期六的人他们没有人得救，都会死亡。14到17节，我们为何静住不动呢？我们当积极进入坚固城，在那里静默不言，因为耶和华我们的上帝使我们静默不言，又将苦胆水给我们喝，都因我们得罪了耶和华。我们指望平安，却得不到好处；指望前移的时候，不料受了惊慌。听见从但那里敌人的马喷鼻气，他的战马发嘶声，全地就都震动，因为他们来吞吃这地和其上所有的，吞灭这城以其中的居民。看哪，我必使毒蛇到你们中间，是不服法术的，必咬你们。这是耶和华说的。我有忧愁，愿能自为，我心在我里面发昏。听啊，是我百姓的哀声从极远之地而来，说耶和华不在西安吗？西安的王不在其中吗？耶和华说，他们为什么以雕刻的偶像和外邦虚无的神惹我发怒呢？麦秋已过，夏令已完，我们还未得救。这18到20节大家知道，就是描写了遵守星期六的人他们是拜偶像他们是拜偶像，所以呢，刑罚要从极远之地而来，极远就是巴比伦古时来攻打以色列的是巴比伦，末后最后一个时代攻打有出运动兴起来的这个国家的是美国，所以呢，从极远之地而来由于他们拜偶像，所以呢，上帝呢要向他们发怒上帝要借着战争刑罚他们。最后这些人说，麦秋已过，夏令已完，他们没有得救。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麦秋大家知道，就是秋天种麦子的时候，这叫麦秋夏令已完，也就是说夏天已经过去了，麦子已经收割完了，但是呢，这些守星期六的人却没有得救所以弟兄姊妹，晚已是在收割的时候之前短时间内要下的晚已，使麦子饱满成熟，这就是晚已。秋天种麦子的时候就是秋已，也是早已。那么在这里告诉我们，麦秋就是秋天麦子已经种过了已过就是什么？已经过去了，也就是麦子早已种好了。不但种好了，而且已经什么呢？夏天已经过去了。大家知道，秋天种麦子过一个什么呢？过一个冬天，然后再过一个春天在春天的末了的时候，麦子就是收割的时候，到夏天已经收割完了，所以说夏令已完，也就是麦子收完了。但是呢，那些守星期六的人却没有得救。所以我在这里再一次告诉大家，在我们这个时代以前的时代不算，在我们这个时代守星期六的这人就是在我们现今，凡是拒绝圣经日历安息日，坚守星期六的人，没有一个人可以得救的今天不是我说的，这是耶利米先知说的。等到麦子收完了，但是这些人还没有得救，这个麦子就代表什么呢？代表晚已大呼喊夏令已完，也就大呼喊结束了，这些人却没有得救
所以弟兄姊妹，这就是要和大家今天学习的。遵守星期六的人必然全部灭亡。在教会箴言卷1第6章，他说，我们想要感动人，我们想要罪人信服，并在他们得救为时太晚之前真正的悔改，免得他们发出悲叹，麦秋已过，夏令已完，我们还未得救。所以弟兄姊妹，这句话是什么呢？这句话是这些灭亡的人最后发出来的悲叹发出来的悲叹。传道事工中的弟兄们说，我们的箭射中了他们愿意不挡在我们和百姓中间，让我们感动罪人的心吗？如果他们使自己成为我们瞄准的靶子，他们就没有理由抱怨自己受的伤。要站开，弟兄们，你们就不会被射中了。自然预言之灵也就是告诉我们，今天我们是上帝的仆人，我们传讲现代真理传给上帝的百姓，但那些守星期六的人拦阻这个工作，站在上帝的仆人和上帝的百姓中间，不让上帝的百姓从上帝的仆人那里接受这个现代真理。所以呢，他们就在中间拦阻。在中间拦阻的时候，那么弟兄姊妹，上帝的仆人就要用正言责备他。这就是什么呢？这就是被箭射中了因为他们拦阻真理，那就被箭射中了。如果他们站开，不站在上帝百姓和上帝仆人的中间拦阻这个真理，那么这个箭就不会射在他们身上所以这就是什么呢？那些拦阻真理的人就成为瞄准的靶子用什么来打他们呢？就用正言来责备他们所以这就是解释了18到20节，拦阻真理的人是不能得救的，他们都要灭亡，都要灭亡。最后我们看2节经文，21到22节，先知说，因我百姓的甚伤，我也受了甚伤，我哀痛惊慌将我抓住，在基列岂没有乳香呢？在那里岂没有医生呢？我的百姓为何不得前移呢？不得前移的这些人，就是坚决拒绝圣经日历安息日的人这些人他们灵性的疾病没有得到医治，所以就没有前移。不是没有医生，乃是因为他们不听的话。耶稣就是大医生，耶稣已经赐下了宝贵的真理来磨我们的伤处，但是他们拒绝了，所以就没有前移。弟兄姊妹，这一章第8章就告诉我们那些守星期六的复临信徒，他们不如鸟，他们的伤灵性的疾病没有得到医治，所以最后他们都要灭亡。愿我们今天听到这真理的人悔改赶快的悔改。好吧，我们这一课就学到这里。